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这是一台安桥的公范啊，这是一位网友朋友啊，是深圳的粉丝朋友啊邮寄过来的安桥公范。它就是这样一开电啊，你看，一开电不到5秒钟，它就熄灭了，开不起啊，就是开不起，亮一下就灭。他特意交代啊，让我录制一个视频啊，维修的时候录制一个视频啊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面。你看一下啊，这个是安桥AV TX 干 A1R 535，这个是220到240伏的啊，马来西亚产的啊，这个是 AV 公范啊。看这接口都很漂亮啊，很多高清接口的啊。这个带网络的，看到没有？光纤同组，输出5.1声道啊。这个公范机啊，外壳我们已经打开了，一看啊，这里有一个带支电源，带支电源的用料啊都比较好的啊，你看都是化工电容跟离子康电容。这里有一个大的变压器，这个大的变压器，主要给这个公范电路啊提供强大的这个电流，以至于它的那个声音啊澎湃不失真。这就是羽片散热，这个5.1声道嘛，有5组独立的声道，5组啊。都是每一组都用了2个管，都是东芝管1941，跟 C5198啊，东芝对管。这个是推动部分，这边啊是5组独立的推动部分。看这个排列啊，看做工啊，还是比较好的啊，安桥的嘛。这里就是解码板，这个7个高清接口进来啊，这些支撑度比较高，都是贴片的高清解码。我们先来量一下这个带支电压，带支电压正常啊，12伏，说明这个带支电源啊正常的啊。那我们下一步就要检查这个公范电路。检查一下这个公范电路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一组啊不同，因为它是5组独立的嘛。第3组你看这个有变化啊。说明第3组这些是有问题啊，这些没有问题，说明第3组有问题。我们把第3组的这个公范管啊代换一下，看一下，就是这一组公范异常，我们就把它公范管拆下来。这一对是东芝对管啊，拆下来了啊，1941、5198，找2个一样的装上去。我们找来了一对东芝对管啊，代替这个装上去，看一下啊。对东芝对管啊，我们已经装好了啊，打一点胶啊，一定要把它打一点散热硅胶。再把它焊好，看一下。这个公范我们已经装好了啊，当然这个声道的支力部分啊，前面部分我们也仔细检查了啊，把那些性能变坏的全部换掉了，现在就装好了啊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我们开一下。现在正常了啊，显示正常了，不会开不起机了。我们试了一个
CDTV 啊，撕了一组蓝牙信号，我们来听一下。这个声音很透彻啊，很稳定啊，这个声道没问题。我们再来试一下下一个声道，是下面这个声道啊。下面声道也没问题啊，声音很通透，很稳定啊。那这就修复成功啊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，谢谢。